嗨，美人。哎，咦，又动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刚刚打完比赛。刚打完比赛？对呀，来盘大人。盘雀哥。对呀，刚刚看到我斗这关，原来是你这个斗啊！你才知道我在这儿，你一点都不关注我。哎呀，我不是赶着来嘛，没注意。不管是谁来盘老麻雀，必须先过我这关，要不然后面你过不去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那不是吗？都是小鱼。你说这里面都是小鱼？是啊，哥，这里面都是这么大起步的，50-60斤起步的。怎么看怎么像摆拍那种感觉啊？你说鱼像摆着拍出来显得大？对呀，我都会。我的妈呀，兄弟们！虎哥，你是真不关注老麻雀呀？那我不是不关注，你是网络上欺骗你欺骗多了吧？对呀，这里面是正儿八经50-60斤起步的，大的100多斤，都是老麻雀出去收的。那我不是不信吗？这是特意过来挑战一下嘛。挑战一下？是啊。不是，你先过来。不是，你就出来钓鱼，你带把你的嫂子知道了，嫂子回去不是很会气吧？这就是我老板呐，你嫂子啊？这个。Hello， 你好，嫂子，第一次见，好漂亮啊！你这白菜，你是讲这个。那你要挑战我？对，必须挑战。确定？确定。你知道我这儿规矩吗？不知道。你说嘛，你开条件，你开啊。关注我了。1个小时，2条鱼，不断竿，不切线，人不下水，存你挑战。没问题，轻松拿捏。没问题。对。虎哥，你今天要是挑战成功了，看见没？巧渔夫的青龙令，还有这个钓箱，整套装备你全部拿走。必须拿走。必须拿走。那不是吗？虎哥，我跟你讲，你可别这么自信。来这儿挑战失败多的是，什么挑粪的，什么骑猪骑羊的，可多了。哎，这个对我来讲都是小哈拉米。行，那你要挑战失败了，我给你2个选项，虎哥。随便你开。那你可不能说这么大老远来了，我欺负你。哎，不存在啊。这样，我给你2个选择 ，A 和 B。A， 嫂子刚好也在，你要输了，你背着嫂子，围绕着这个水库转2圈。B。别，B 是吗？对 ，B。果断拒绝，给嫂子。那 B 是这样，你要输了的话，你就跟我下山，我让你干啥你干啥。没问题。没问题。没问题。你也不问要干啥，只要不选 A。只要不选 A。行，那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好吧，来开整。你就用这个钓吗？必须的吧，战神。你这个杆子这么轻，你干这里面的鱼，你确定？我钓过50多斤的。50多斤的？对。你这个杆子我感觉不保险，虎哥。必须可以。可以。不用小看它啊。来，开始。准备好了吗，虎哥？准备好了。来，把救生圈系上。啊，不用了吧，我老婆在。你老婆在，一会儿让你老婆救你。我下不了水。你快点吧，就你这么瘦，这鱼比你都大。顶着你2个大，一会儿把你拉下去了，这太危险了。好，必须拿捏的啊！必须拿捏。那我计时开始了啊！好嘞，准备好了啊！嗨go。好，来计时，开始。来，虎哥，我给你打点窝，上条大的，抱你的杆。抱不了，抱不了，多打点儿。再来一勺，100斤的进窝里，炸，往里炸，完了，炸，给我炸，好，哇塞，虎哥，炸一次让我们看看，来，炸一次让我们看看，表现一下，炸，好，哇，炸，给我炸，往前炸，这家伙，哎，挂住了，接着毛，对，漂亮，挂到铁丝上面了，哇，对，往后，对，使劲，哇，兄弟们，你们看，拿个面条竿来钓这么大的大青鱼，杆子那弧度刚才都钓成那样，真的是吓人啊，这都没断，我的妈！虎哥，你往后退一次，你不退它能出来吗？对呀，你往上顶啊，你往头顶这样往后，这样它才能出水，要不然你时间一会儿超时了就不算，就挑战失败。超时，来，不能抱吧？这看来真是2口子，使劲儿撒，虎哥，加油！你没吃饭吧？
往上顶，使劲，对，给我扎，给我扎呀！完了，这家伙，啊，不可以帮忙啊，帮忙算输啊，挑战失败啊！完了，这胡嫂是对虎哥是真好啊，手去把住杆子，你不一定是帮他，你知道吧？我告诉你，你一会儿你要想抓的话，就马上我第二节上使劲帮他，这样的话鱼上来的可快，知道吗？就是上第二节，对，你就使劲，对。啊，还没出水呢。对呀，你最起码你得露出来个头，我才能帮你抓线，要不然这不是耍赖皮吗？那怎么搞？那你使劲，你往上顶，往后退，对，你抬不够大，你杆子举起来，这样，对，嫂子，虎哥到底行不行？不是这大喘气儿，你看这半天这也弄不上来呀！来，我来帮一下。不行，这真的是帮忙啊，兄弟们，这真的是帮忙。是挂底了吗？来，我给你薅线看一下，来。我去，这真的是哎，挂地球了吧，虎哥？真的，鱼在那里。你看，我去，真的有点不像鱼哎！不行，虎哥这拽跑了算你的。那老婆还在。让你老婆来，嫂子来，你来，你小心手啊！小心手啊！行不行？是不是鱼？会跑吗？小心手，松手，别搁着手，松手。对，拽不动就松手。来，虎哥往后退，你往后退，我来给你抓线。哇塞，是挂着什么东西一样。对，哇，这家伙大了呀！我去，哇，小心！他吃了2个钩。啊！这吃了2个钩。你这技术可以啊，虎哥，你竟然能让他吃2钩！来，白菜抄鱼，不是嫂子，来抄鱼。这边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抄尾巴，对，抄尾巴，抄尾巴，对。哎呦，这抄尾巴也抄这么专业吗？抄子线，好，你自己端不了，起不来，我帮你。1、2、3，起！哇，可以，这条大了。第一尾，老大成功！来，放里，这么大一条都没切线。来，哎呀，来，给你。哎呦，虎哥，这线包了。那应该没事吧？这个。那你看，如果说中一条青鱼，你这线切了，你可算输了。那糟糕。那我给你换一条吧。那赶紧。来，换一个。好了，虎哥，给。这么短？啊，旗杆线吗？这不，钩子和大把旗杆，这样风大好泡。好泡吗？啊，好泡，你试试，可好泡了。刚才长不是不好泡，你看，哎，你看。哎呦，是好泡，好泡很多，是吧？对。哎呦！啊天呐！我操的，俺那用多少钱了？操的，俺那用多少钱了？哎呦！我的妈呀！我还没反应过来呢。多大呀？下一段。我在这认真的看着边，我 K 了，我还没说打，他一打直接就跑了，就断了，咋断的我都不知道。这个肯定很大。你这，虎哥，你这杆子也不行啊！我都说了不行，你还说你这没事儿。鱼肯定鱼大。鱼大是吧？对，我觉得我，对。
对，我觉得也是鱼大，兄弟们，这条鱼是真的大，这个大，那咋整啊，虎哥？不服？不服？你肝都断了，你还不服？行，我想找个好一点的。找个好点的肝。对。哎，还找个大师过来指导一下。感觉哪里不对劲，不是我搞不懂。不是鱼大。鱼可能很大。啊，不对劲就不对劲在这个鱼太大了。你看上一条鱼是不是那个劲儿，把杆子就嘎嘎嘎嘎嘎。那不发力啊？那怎么这么猛？我都说了，里面有80斤、90斤、100斤，还有最大130多斤的呢。那可能是可能是个大冤种，兄弟们，绝对是那条大冤种，哥，绝对是那条大冤种。行，没问题。那今天这个，哎呀，你别拿它当拐棍了，一会儿把你给闪了。那做惩罚去，跟我下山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我让干啥就干啥。可以。行吗，胡嫂？但是我一定要再来一次呗。行，我给你机会，多大点事儿啊，是吧？那走。下山，兄弟们，这真不怪我，这鱼大，鱼是真的大，这个肯定是大冤种。走吧，下山，走，下山。来，虎哥。啊，你别管干啥了，咱说好的，我让你干啥你就干啥。先拉个车子。走，跟我来。啊，走，虎哥。这又还去哪？跟我走就行了，走，上车。好，上车。大虎，大娘，你们好，我们又来看你了。我带2个外地的朋友来看你们。你们好，你马上跑到我们。因为在山上呢，然后也真的没少麻烦两位老人，然后给我们送吃的，然后还给我们送地里种的菜。非常感谢。你们身体最近怎么样啊？不好。现在天凉了，一定要穿厚一点啊！晚上那个被子可以多盖一点，山上还是比较冷的。谢谢你们呢。不谢。然后给你们带的有这个米，还有奶。这个奶早上你们可以热一下喝。啊，用开水暖一下。对，用开水暖一下。开水暖一下不好吗？不谢。拉好了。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没有，我也是因为在这儿，没有，因为我经常就是上山上这个给我拿菜，真的非常感谢，快点啊！要找这样我们都买。没事，下次买，下次我来，我是经常来，到时候我可以带你把钱提前给我。没问题，下次我们还来看您，一定要多注意多注意身体啊，多注意身体，多穿点，天气冷。那行，那你们注意身体啊，那我们就走了。好，不谢，注意身体哈。啊，咱们我们理解吧。啊，就是您缺什么了，就是跟我说，我不是经常在这儿呢，然后在上面钓鱼，你上去了就跟我说，我给你们带，好不好？啊，那我们就走了啊。好的吧，好，走了，好，不客气啊，拜拜。你别出来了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啊。